决定要出明年的写真桌历，同时要出我人生中的第一本写真书。集体4点半起床，这个时间通常我是还没睡。我真的很勇11月的海边，为了你们拼了。那个胸部调整一下，集中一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雨熙。哈？什么？你觉得我穿这样太多吗？没关系，我们马上来换一套，好不好？怎么样？今天穿这样应该算是可以给过吧？现在是11月，穿这样，那你们就知道我们今天要干嘛了。大家记不记得我上次出写真桌历呢？应该是2019年的事情，因为明年是2023年嘛。那我觉得对我来说也算是一个有意义的一年，同时也觉得快要迈入30岁了，所以呢，决定要出明年的写真桌历，同时要出我人生中的第一本写真书。没错，我从来没有出过自己的写真书，因为我觉得写真书对我来说就是有点越级打怪的感觉，因为毕竟我不是那种专业的 model 啊，就是很不会摆拍。那这一次呢，在水灵文创的邀请下呢，相信他们专业的摄影跟知识指导，还有化妆师啊、跟服装师啊等等，决定跟他们合力一起出一本写真书，同时也会出写真桌历。那这次影片的重点呢，就是记录这一整个的生产过程。那今天的第一套呢，我们就选的是海洋风的，然后是黄色，因为这种颜色其实平常我真的比较少穿，所以我们想说这一次可以多尝试一些不一样的。等一下呢，就会到海边，然后来进行拍摄了。我真的很勇，11月的海边，为了你们拼了，大家就持续看下去吧。接下来我们第二套呢是选这种马卡龙蓝色的泳装，那下面呢我们是搭配牛仔裤，是因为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地方是渔港，渔船呢颜色都是那种黄色啊、蓝色啊，就是比较偏马卡龙的色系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下去拍。小姐，我要睡喽，起床啦！叮叮叮，接下来是我们第3套。老实说，我现在真的是超级累，因为我们从今天早上5点就起来了，到现在已经下午1点了。我刚刚累到在车上直接睡着，然后嘴巴张超开，在那边打呼。好，那总之呢，我们这次的第3套呢，走的是一个比较辣妹的风格。大家应该有发现，我现在整体的妆啊都有加浓，然后有戴耳环，这个就是还有镂空，我自己个人蛮喜欢的。然后胸部的部分也做的蛮集中的，很棒的。噔噔噔噔，我们的第4套。我们拆来9份，就是为了这一间民宿，主要是要符合明天我们要拍的另一种感觉。那因为我们现在到这边呢，其实已经是傍晚的时间了，所以现在我们就要先来拍比较符合夜晚那种比较狂野的，所以特别准备了这一套，有点类似那种小野猫的感觉。屁屁都露出来了，它就是一个丁字裤这样子一整套的，然后配上这个吊带袜，我觉得这个应该是男生心目中的幻想，会喜欢女生穿这样吧。好，那就不拖延时间了，因为我们今天其实已经整个大delay，我们就赶快去拍摄。那个胸部调整一下，再集中一点，集中一点。再集中一点。整个在做美劳我们因为背景稍微比较素一点，所以我们决定加一些东西进去，这样画面比较丰富。现在时间几点？给大家看一下，集体4点半起床，这个时间通常我是还没睡。
我们今天行程比较赶，因为昨天delay，然后太阳下山了，导致有点多套没有拍到。等一下我们在民宿一口气就要拍掉4套，因为我们11点退房，之后还会再去外面接拍2套到3套。OK， 那就先这样，我们等下继续。今天这一套造型呢，就是起床的时候那种女友感哦，微微的凌乱，但是其实很整齐的卷发。然后大家真的不要想女朋友早上起床的时候会长这个样子，绝对是不可能的。这个样子呢，就只有在我的写真书里面看得到。谢谢大家，上工。好，我们马上要换一套了，是我自己亲自挑选的，因为我比较想要拍这种比较运动风、性感的感觉。那当然里面 New Bra 直接贴好贴满，配上这个泡泡袜，很可爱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继续拍。こんにちは、私はリシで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好，刚刚呢，其实我们中间又拍了一套，但是那一套呢，有一点太性感，只有贴胸贴而已。所以呢，为了保护我们影片的品质，不要黄标，刚刚那套就没有放出来，但我们会放一张照片在这边，然后打满马赛克。那接下来下一套呢，就是大家最喜欢的屎裤水。这套我很自在耶，你知道吗？终于把奶封住了，然后我就不用拍一拍，还要再等一下，等我一下，太棒了，这套我喜欢。刚好我里面穿白色内衣，其实如果真再更色系一点的话，是可以穿黑色。但是我觉得我们今天已经蛮多是比较性感的内容，所以就想说这个就是稍微有点微透，就让你只要有想象空间就好了。噔噔噔，这一套我其实已经不知道换到第几套了。搭上这个草帽，非常夏天，然后有那种青春洋溢的感觉，也是比较符合平常像我真的会穿的。然后这一次呢，我难得露了脚趾头，给大家看，快点1秒。好，就这样，剩下的到写真书里面看。我们现在来撑伞了，怎么突然下雨？好，谢谢大家，写真书见。你在干嘛？这里好多蚊子，重点是那个楼梯也太多层了吧？然后我还穿这么高，你们看，穿这么高哎！耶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最后一套，然后我们来到和平公园。刚刚呢，我们上一套是碎花洋装嘛，那我们是在和平公园的进来的右半部那边拍，然后现在我们来到这边是左半部。我觉得它看起来有点像台南盐田那种感觉，跟一些就是比较接近海边的地方。老板，你在遮什么啦？对，就穿了一个稍微比较运动、比较可爱的感觉。想要看更多的话，记得到写真书解锁。耶，大家，我们终于收工了，开不开心？耶！整整拍了2天哦，真的花了非常多的时间，也花了非常多心血。然后不止这样而已哦，大家还要想到我们还有后制、美编，然后包括说排版，希望大家就是可以支持一下，毕竟这是我人生中呢的第1本写真书。那同时这次当然也会有写真的桌历啦，有预算的话，其实2个都可以买起来，好不好？那到时候这个链接呢，我就会放在资讯栏，也会放在置顶留言。喜欢的朋友们呢，就是可以买起来，因为毕竟里面呢有很多影片里面没有的，想要看全部，想要看解锁版，一定要买啦。那今天的影片先到这边了，也非常谢谢大家收看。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我，开启小铃铛。那我是雨熙，还想要看到什么样的我？说不定明年有机会哦，可以留言告诉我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啦，拜拜。好累，我回家睡觉。小姐，我在拍耶。哦，那就拍了。运动一下，然后拍起来比较肌肉那个跑肉的线条。